婆婆啊，你是媳妇终身阿母，婆婆的恩德名飞呀夫，夫妻不世间有，唯有我是不明不白受折磨，我不愿与他夫妻哦，只好过问你老婆啊婆，媳妇侬是颜良方正的一拉姑，夫一度来没两一度，千处万处是205处，我婆婆对侬总犯错。媳妇啥饭肯夫妻哦，我养什么儿子还做什么婆？媳妇啊，侬买个人情结婆婆，夫妻中换金山婆婆啊，我不愿与他夫妻哦，夫情愿地坐担堂凤凰梦，一情愿地坐担堂来凤爱公啊婆，真是我眼为个好心啦妇，做于为难难生我啊。阿玲啊，侬啥要夫妻和睦嘛？除非侬状元贵的气人错。谢谢朋友们聆听和支持。